外就是国际刑事法院有个消息可能会去要去抓这个纳坦雅胡啊，还有其他以色列的高官发出了逮捕令，那以色列很火大，我觉得这个东西也蛮有趣的哈，要去抓这个纳坦雅胡，以色列的官员说，那拜登你在哪里？好，你在哪里呢？你不是要保护我吗？然后这个布林肯要访问这个以色列跟约旦，然后另外我们先来看这个华春莹丢出了一张图，华春莹的这个他的这个发文还有对比图力量都非常的强大，来导播丢出来看一下啊。它这个对比图又是两个，同样都是海滩，有没有？这边是一望无际的海洋，这边也是一样啊。一个是在哪里呢？一个是在这个以色列，一个在哪里呢？在加萨。你看到这个就是在通常在这个西方我们很常见的画面，女生穿着比基尼啊，大家享受这个阳光啊，美好比基尼，对不对啊？但是加萨也有过这么一片漂亮的这个海洋，但是呢断垣残壁。每次看到加萨的画面，你都觉得是不是看错了？怎么都是黑白片？真实的状况就是如此，所以华春莹把它丢出来比对，你看一看，只有40英里而已，都是海滩，两个完全不同的世界。其实它这个华春莹的力量呢，就在于它里面没有形容词，没有任何的谴责啊，就是一个对比图，大家一下子你的很多很多的这个你心中关于道德啊，关于你长期以来的对于自由民主啊、道德的一些信仰等等，都会浮现在这两张画面当中。好，我们回到那边哈，好，这个厉将军看一下目前中东的概况。这个击落一架胡塞也门组织，它不是击落一架 MQ-9 无人机，它已经击落这个是第三架了，而且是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击落了三架。第一架被击落是去年11月的时候。第二架是今年年初1月的时候击落第二架，现在来讲这是第三架。那美国 MQ-9 的无人机号称是这个宇宙全球之鹰了，觉得说天下无敌，但是居然会被胡塞组织这种拖鞋军用飞弹打下，让人家很讶异。说你这么强的武力，居然你连那个胡塞组织你都可以把你打下来，那你这种无人机根本就是骗人的嘛。但是我觉得最遗憾的是什么？是我们台湾居然买了4架。那你说胡塞都可以打下3架，短短不到半年他打下3架，那我们台湾买了这4架以后，如果说是在台海发生任何纠纷 或军事上的冲突来讲的话，以解放军的能力来讲的话，要打这4架无人机来讲，我觉得是轻而易举的。这是我们自己国防去预算，这个自己要认为说从这边认清楚一个事实，一架就3000万美元。对，那我们台湾来讲的话，你要不要再买这种无人机？有没有这种效果？有没有这种功用？那除此之外，我要讲以色列这边来讲的话，其实你刚刚看到那张图其实是很悲惨的一张图，对不对？但是还有一个更悲惨的，我要讲一个数据，让大家知道说悲惨到什么程度。他以加上现在这个地方他们根据这些传言断壁，如果说是要清理这些这个垃圾来讲的话，这些垃圾你知道要清理多久吗？用100辆砂石车去把它运出去来讲的话，这个1100辆的砂石车去要运14年。才可以清得干净。那你想想看，加萨这些这个巴勒斯坦的老百姓，他怎么可能有100辆的这种砂石车去帮他清理这些断垣残壁？而且要14年，这14年他怎么生活？他怎么重建他的家园？可以说根本就是落空了。第二个我要讲这个通缉纳坦雅胡是因为前两天他们才发现说，这个有一些这个挖出那种万人冢啊，里面有300多个，而且在医院里面。被这个土地里面挖出来，他们很残忍，而且死状都很惨，都是什么双手被反绑啊。对，那有一些根本就是枪毙，有一些他们认为说是那种就是活埋了，就是那种死状来讲，依据他们法医来判断的话，很可能是活埋，或者是说双手绑起来用这种行刑式的枪毙。那甚至有些已经是这个巴勒斯坦人已经过世了，他把他埋进去，他们又把他挖出来，挖出来他验 DNA 看是不是人质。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来讲的话，对纳坦雅胡有没有影响？其实我觉得对他没有影响，不影响他的决心。他这个对拉法的攻势来讲的话，他绝对不会停下来。因为目前来讲，他作战只有两个目的嘛，第一个目的是解救人质，对不对？第二个目的是要彻底消灭哈马斯。那我特别要说，他第一个目的跟第二个目的，其实这两个作战目的是互相冲突的。你要解救人质来讲的话，你就要留哈马斯一条生路，他才跟你交换人质。那双方现在在谈判，谈判的条件是说，以色列提出条件说，我可以停战6个礼拜，那你让人质放出来。那哈马斯说，我们要停战，我可以把人质都放出去，可是你要签字永久停火。但以色列来讲不同意，僵在这里。
对，这两者互相冲突，对纳坦雅胡来讲，你二择一的话，你认为他会选择哪一个？是彻底消灭哈马斯，还是解救人质为优先？我觉得就以色列的老百姓来讲，这些人质的家属来讲，希望说他现在在抗议，就是说你要以人质为优先，对不对？你就不要说是彻底消灭哈马斯，以后再说嘛。但是纳坦雅胡他认为说是，我现在来讲，我一不做二不休，我就直接一鼓作气把你哈马斯彻底消灭掉。那至于说人质能够救多少算多少，我觉得纳坦雅胡现在打的是这种算盘。但是我特别要讲的，这场战争很快就会开火，开火之后会是一场非常血腥的战争。就拉法。对对，拉法，因为为什么呢？第一个，在这个哈马斯他们其实并没有完全被消灭掉，北非呢他边打边退，边打边退，最后他退到拉法去，所以他现在在拉法，人家估计他还有五个营的兵力，五个营是将近两个旅游。所以想想是不是很讽刺？在过去的我们看到这个中东大战当中以色列都是势如破竹，对，这次他定的一个目标叫做消灭哈马斯，到此刻为止都还没有完成。是好，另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北斗卫星，中国大陆的北斗卫星。那美国过去我们在台湾也很多是用 GPS 嘛 ，GPS 的垄断地位哈，现在是不是崩了？美国1994年发起了这个 GPS 的卫星定位革命啊，那当时中国也是迫不得已，所以就是这样嘛，打不死你，让你更强大，所以中国发展出了第三代北斗卫星。海滨，你看哈，中国大陆花了8年的时间研究这个导航，说实话，这个卫星很重要，你小到我们的手机通讯啊，大到这个海上的交通啊，甚至到战争武器的定位，通通都需要这种导航。那北斗卫星系统呢，目前开辟了这个全球服务230个国家覆盖，用户超过了15亿啊，它的定位量超过了这个3000亿次。那北斗卫星跟 GPS 比较哈，北斗卫星的在轨卫星56颗 ，GPS 只有31颗，然后它的监测站的数量也是 GPS 的10倍以上。所以现在呢，美国也开始用北斗，我觉得还蛮讽刺的啊。美国是北斗跟 GPS 交叉比对。那我看到一个这样的形容，我觉得讲的也蛮好。大陆不是在推动有海上丝路、陆上丝路吗？北斗算是一个空中丝路吗？其实我觉得这个一方面，当然大陆为什么要发展北斗，是因为它有实际的需求，特别是它要做全世界这样的一个，不管是商业也好，或是它的军力的展现也好，它必须要有这样的一个系统。那第二个其实也是被美国弄怕，因为美国动辄就是用封锁啊，用各种方式。那如果你的军事设施全部依赖是美国的 GPS 的话，哪一天万一中美之间真的要开战，或者是出现什么状况，直接把你全部对关掉，对关掉，那你就完全没辙了，你就变瞎子。所以我觉得这个都是逼着中国大陆必须去做这件事情。但中国大陆现在已经呈现一个后来居上的这样的一个优势，也就第一个，它在轨的卫星数量比较多，监测站也比较多，所以它的精度也比较高。然后呢，它的实时反应也比较快，所以这就变成说，反而它现在看起来比 GPS 更好用。那美国为什么要用北斗？因为你有的时候 GPS 其实因为它有一些精度其实不见得那么好，那甚至会有一些误差。这个时候你用北斗，大家交叉比对的话，你可以得到更精确的数据。那关键时刻，中国大陆也可以关掉美国的北斗吗？一定会关掉，100%会关掉。对，它绝对不会让你用。那美国其实它 GPS 也有分军马跟那个商用的。那它现在一般开放当然是商用。美国对我们号称台湾是它很好的盟友，美国没有对我们开放军马。所以我们也只能用商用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些都会让人家觉得说中国大陆一定要去发展自己的这个东西。我们现在其实台湾很多人也想要用北斗的，讲实在话，因为北斗其实说真的还蛮好用。那当然，其实欧洲跟俄罗斯也各自有各自他们自己的系统，但是他们的系统到目前为止都涵盖面都还没有像那个 GPS 跟北斗这个这么广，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你说是技术上的展现也好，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一种国力的展现，因为你能够持续维持这样的一个东西，而且它的精度比较好之后，就慢慢越来越多国家会用它的东西，那它就会形成一种反淘汰，因为它如果比 GPS 好用，很多人以后就改用它的，反而不见得会用 GPS。而且美国人不是最喜欢跟你讲吗？说中国大陆会窃取你的机密干嘛啊 ？GPS 也会啊。GPS， 你以为 GPS 的定位只有你自己的行车记录器上会有吗？但我要问一下韩冰哦，这个北斗也好啊，这些定位太重要了，美国怎么会输成这样啊？因为我老实说，美国在来讲不应该输这么多。可是问题是，第一个，美国现在它的军费并没有降低，可是呢，它要玩的东西太多了。
美国同时在进行太多的计划，然后每一种都极度的昂贵，所以造成他左支右出，而且他其实如果大家有注意到的话，美国好几个计划都是胎死腹中，他已经投了一半大笔预算之后，后来发觉根本不经用不实用，比如说他的滨海战斗舰本来要建好几十艘了，就后来发觉根本就是个战场上完全不实用的东西，就这整个计划就夭折了，可是钱已经花下去了，然后还有太多其他美国走错路的东西，所以他身为一个领先国本来就走错路的几率就比人家高，那美国的人工啊相关的这些那个金那个要花费又贵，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其实我觉得美国现在越来越他的经费已经不够他所使用，因为大概到明年以后可能美国的军费就要破兆那请问一下，一个军费破兆的国家，它还有很多地方它兼顾不到，请问一下它军费到底要多少才够，这个将来会形成美国越来越严重的问题。对，目前在很多核心领域美国都输，但是我们看到这个 GPS 如果输北斗的话，这个问题真的是很大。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